狩猎的汉子是一部极具争议性的电影，不仅在故事情节和主题上引起了广泛讨论，也因其放映时间的问题而被推迟上映。然而，这部黑色幽默的惊悚片确实具有独特的风格和魅力。影片的故事情节非常简单，但又充满了诡异和出人意料的情节。一群陌生人被困在一个神秘的地方，他们被逼参加一个残酷的生死游戏，他们必须相互杀戮，最后只有一个人能够生还。在这个游戏中，人类彼此之间的关系和利益竞争变得非常复杂，观众不断地猜测谁会成为最终的赢家。这部电影最引人入胜的部分在于它的主题。虽然这部电影在宣传时被描述为一部关于政治正确性和社会阶级的电影，但实际上，这部电影探讨了更深层次的主题。影片通过扭曲和讽刺的方式，展现了人类自私和暴力本质，并暗示了人类与兽的相似之处。此外，这部电影的演员阵容也非常出色，其中包括有一反二萧演绎的主角，他在影片中展现了出色的演技和充满张力的表演。同时，其他演员也在影片中提供了精湛的表演，使得故事情节更加真实和引人入胜。总的来说，虽然这部电影在上映前受到了很多争议，但《狩猎的汉子》仍然是一部值得观看的电影。它的故事情节和主题充满了诡异和出人意料的情节，演员的演技也十分精湛。如果你喜欢黑色幽默和惊悚片，那么这部电影绝对不会让你失望。